易寒煮火锅，若是用卡式炉，或者是瓦斯的喷枪，拢要特别注意安全。新北市英歌就有一间烘肉店，这个头家拄用完着喷枪，就随手甲放伫个炉火边啊，想袂到瓦斯罐漏开，瞬间引火爆炸，甲这个头家绑一个全身有15%-2度来烧烫伤，紧急送病院，嘛加在无生命危险。消防人员特别来提醒，若是使用迄种卡式炉、迄种小型的瓦斯炉，卡榫一定会记哩，爱确实甲卡起哩。消防队员摕手机翕相留证据，讲看到单位烘炉已经互烧甲臭灰焦。另外一边，炮兵兄弟准备请教专地的准备，因为商场内底嘛传出爆炸意外。气爆当然大声啦，怎么可能不大声？赶快用那个灭火器啊，赶快灭。代志发生在昨下晡，新北市英歌的黄昏市啊，50岁姓魏头家本来当伫咧使用喷灯，用完随放伫咧炉火边啊，不过伊无发现瓦斯罐的瓦斯走出来，卡着火总爆炸，被身躯顶真个所在75%-2度烧烫伤，加在送病院已经无代志。后续他们来这边做一些检测啊，包含管线、包含环境等等的，是说是没有问题的。经过检测，确定单纯是瓦斯罐的瓦斯走出来造成意外。不过最近温度降低，真侪人拢会伫咧厝内食火锅烘肉，用到瓦斯炉的机会嘛大大变多。透过消防队的实验，会当清楚看到瓦斯罐拄着高温威力的真猛。卡榫若是液态瓦斯走出来，佮卡着火，火嘛烧真猛。卡式瓦斯炉罐使用时确实将瓦斯炉卡上，避免瓦斯气体泄漏造成危险。买这种瓦斯炉买注意，敢有商品检验标识，瓦斯罐较真不烧漏，才当点火。若这种瓦斯罐若是有去弄到冒落去的所在，就建议莫使用。安尼天气冷，伫咧厝内食炉，才会当食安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